40岁离异单身无娃简单生活的一天。大家早上好，每一天心情都很好，不管过什么生活，希望大家过好当下。我想换个被罩，但是这个单人被子有点大，用合尺量一下长宽。他跟我可亲了呢，是我喂养过院里的猫咪。咪咪，你跟我回家不？你还记得我？大家看咪咪长得像谁啊？这小环境，我们来吃烤肉了。好长时间没吃烤肉了，我一般吃烤肉都自己在家烤。在那个，在叫什么？那个沙山上，漫步嘞。那几个人没有去，已经分派了。其实，你再就是说没事儿没事儿，但心里面也肯定不得劲，你信不？我口罩，我要吃上上啥的生菜。